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转瞬分享。这台是麦克法兰推出的《礼服超人》1987版的那个最新版本。那么这款版本呢，应该就是跟电影的这个应该叫做怎么说呢？这个应该叫做电影系列吧。那么这个系列的一个优缺点就是会增加一些配件，那么也会增加一个立卡。那这个就是增加的这个头雕，那么跟我们在前期玩的那个还不太一样，这增加了一个微笑的一个头雕。那么剩余的头雕都一样。那我这个呢是白银头雕，白银头雕呢，因为我这个颜色涂的当时就涂成了这个礼肤色啊，然后大家看到这个基本上没有什么色差的，然后没想到一开始想给那个灵石超人用，最后没想到兜转还是给了礼肤啊，所以就用现在就是礼肤超人，有4个头雕，一个是这个我们的白银头雕，然后另外3个就是给的礼肤的真人头雕啊。当然，这个我自己涂的这个眼睛倒是涂的一般，那肯定是没有人家这个好，但也就是大体有个意思吧，兄弟们看一看就好了。好，这个头雕先放一边，还是看人家礼肤啊，因为前面几个头雕我们都见识过，配件一模一样，只是多了一张礼肤飞翔的卡，然后一个这个霹雳的一个这么一个应该是一个战卡，这个应该算是一个小立牌超人的标志啊，其余剩下的基本上没有什么，然后一个 Superman。这次的涂装跟以前是不太一样的。那么这个涂装按道理说呢，应该是保持原有的这个颜色，但是它给你做了一个战损的一个有自洗的效果，然后自洗的还不是特别的规律啊。你看这个胳膊这块是灰色的啊，这个地方稍微浅一点，而这个地方有点太深了，到背后来看。你既然已经把后面已经喷了，那么这个后面为什么就不喷了？显得这个色差很突兀。当然，有喜欢重涂的小伙伴可以把它擦掉。然后呢，就是裤衩这边呢，这个地方是有一个明显的做旧痕迹。那么2条的这个腿呢，其实也有做旧，只是颜色并不是那么的明显啊，是一个暗灰色。这次的大家诟病的一个原因就是披风没有给铁丝。当然，如果兄弟们自己去穿铁丝的话，这个位置还不太好穿。因为我穿过一个，确实不太好穿。这款在拿到手以后，第一个需要把这个地方拔掉，整个的胸口拔掉以后呢，这个腹部的这个地方连接呢，它是歪的，我们需要把那个里面的这个球冠给它调正，这样的话，这个身体就是直的，否则的话，你的这个永远是歪七扭八的啊，这个胸。然后胸口呢是有一个做旧的效果，你看它的这个上面有红色的一个划痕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有一个很轻微的红色划痕，一开始我以为是中奖，其实不是啊，这是一个涂装的效果啊，故意做成这样的，因为它是有一个做旧效果的嘛。整体的颜色啊，其实我个人更偏向于布兰登的那款啊，布兰登的那个它的颜色会更暗一些。那么这款呢，相对于咱们玩到第一遍的那个来说呢，其实还是颜色不太一样，大概是为了规避一些东西，而且呢关节还不是特别一样啊。整体来说呢，因为是一个真人的素体，显得里夫的这个肌肉量很少。大家都知道里夫身高很高啊，里夫是1.93米的一个身高啊，92、93的身高，然后他的这个肌肉量是很大的，但是搞得现在亨利卡维尔的那个肌肉很大，然后他的身高高，但是亨利卡维尔很矮，只有1.6米，只有1.83米啊，基本上跟我差不多高，所以他的超人基本上就，哎呀，算了，就不再说了，又牵扯到褒贬不一的问题了。说了那么多啊，然后还是回到这个玩具的本体啊，这个歪嘴笑啊，你不要正面看，你正面看的话，我操，很违和。你稍微往上一点，哎呀，人间之神啊，太极品了。笑得真灿烂啊！不愧是李夫啊，这个脸就很好看了。你要正面看，我靠，那就完蛋了，千万不要正面看啊！这张脸这不适合正面看。然后剩余的2个我就不说了。然后他的在盒装的时候是这种啊，然后飞起来的，我靠，那个真的是看的我都看不下去啊！那个造型真的太黑暗了。本身下面就加上涂装，哎，只说可动吧。来，然后这边的360，
哎，他这个素体不会是那个什么的吧？不会是1969那个超人的那个素体吧？我靠，那个素体还不如老李夫的那个素体。然后你看这边这个靴子这边还是 V 字造型的，应该是跟那个造型还不太一样。哎，算了，总体来说嘛，中规中矩啊，就算是我们买了以前的李夫那款呢，也不吃亏啊，就当是这个是多一个选择。好，那今天这款的李夫的电影的超人就跟兄弟们介绍这儿，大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